早在好几百年前，德国人古腾堡便有了印刷技术的改良和发明，能够大量生产印刷书，为人类传播知识的新时代立下重要的里程碑。而如今，图文印刷的普及带来更多样化的新知传播，而印刷也不再只局限于纸张、书籍，更扩及到了各式各样产品。我们首先是一群年轻人来一起来开展这个事业，那有鉴于最近的一些科技的一些演变，研发了这些一系列的一些热转印机、直喷的这个设备。为了满足现代瞬息万变的科技、求新求变的创新需求，因此有了新型印刷机的研发，让印制商品更加的快速、多样化，也能有客制化的服务。我们是利用 UV 光顾的原理，然后透过紫外线灯照射之后，然后我们就会在素材 表面上产生一个极干的一个效果。这个图档如果是不满意的话，我们可以立即透过美工软体在电脑上面修改，然后再立即打印出我们所需要的一个素材。除此之外，透过热导印和纺织印刷的设备，让商品的种类和材质不设限，一条毛巾、一个杯子、一件衣服，各式各样客制化的商品，让生活增添更多小巧思。基本上我们所提供的代工服务主要是一些客制化、个性化的商品，那最主要都是希望能够将照片印在比如说像马克杯啦，或者是衣服，或者是手机壳上面，然后做客制化的商品。我们会由上到下做一贯性的整合，让消费者能够从我们这边得到他所需要用到的所有的资源，对，然后 让一些微型创业者进入文创这个市场变得更容易。透过这些技术，将设计图样烙印在不同商品上，赋予冰冷的产品活灵活现的生命力。而借着设计和科技的结合，为文创产业铺起了另一番道路。工艺设计是必先立体器，我们得先把这些印刷术先知道说它到底可以帮我们做到哪些程度。关于做到哪些程度的情况之下，然后我们再去设计要的东西，然后细节上面或是在大方向的调整上面，是不是刚好会符合我们要的东西。数位印刷的到来影响着产业的变化，而环环相扣之一的便是文创产业，影响的不仅是产品的样貌，更是文创中设计意涵的展现。而设计师更能将设计和各式商品结合，带给设计爱好者不同的滋味。我们的科技优势，然后会让我们的东西，就是我们所设计出来的产品，这些文创产品，然后变得更多样化、更精致化，产出的时候更容易、更快速这样子。对，然后让陪我们产品一起成长的人，然后可以更容易在他的生活周遭，由我们就是文创所赋予给他的，就是他生活周遭就是充满我们文创。涂经理说，因为机器设备是自产自销的模式，所以在市场上具有价钱的优势，也能借此帮助文创业者和微型创业者，除了能让他们享有较低的价格，也能为他们带来少量多样化的生产。如果是以传统的印刷方式，对，那很多文创者他的数量可能一次可能就要1000件或10000件，那我们数位直喷其实最主要的好处就是说，我们能够做到客制化的处理，就是我们单一件，我们有办法去做到全彩的印刷，能够大大的增加他创业成功的机会，创造消费者他的产品的附加价值。其实我们是一群年轻人，然后抱持一些圆梦的一个理想，我们是想要借由我们自己研发一个机台设备，然后带来我们台湾市场一些微型创业者，让他离他的梦想更进一步。然后把我们的人才都留在台湾，而不是说我们外移到国际社会到处流浪。这其实这是我们一个创立我们的一个企业的一个宗旨。